中国握手才区方，说风没有什么寒字比风字要做更深更广的疑问。风并非风那么简单，它与任何东西靠近便具有了不同的声音、情调、色彩与意味。风雨同舟，风雨兼程，它不是讲风雨中乘船赶楼，而讲的命运与共。风花雪月一夜风流，它并没有讲自然景物，而是有关男女欢爱之事。学得风流韵事，不被风言风语传送，风情万种，风华绝代，那是活的人的性感美丽的语词。男人没有风骚两难带劲，风声鹤唳，风起云涌，山雨欲来风满楼，徐雨静风不止，讲的是政治气候，这是要特别小心，在那个风向多变的国家，远离风暴中心。我欲乘风归去，好风凭借力，没有风无法动弹飞起，终究冷落风尘，在滚滚红尘的人世间，度过风尘仆仆的一生。大风起兮云飞扬，表现了一代帝王狂野豪迈的气概，也隐含着对权力与暴力美学的屈服崇拜。风与气相连，也与云雪相通，或者说互为媒介运行。风气、风舞、风手、风雪与风头，后头在舞也在风，不为风所动。风头人情代表了一个地方的顽固特性。天苍苍，野茫茫，风吹草动见牛羊，没有风就没有景物，也没有声响，却不被这草原的狂野之风折服。风萧萧兮易水寒，风雨雪推动历史的风车运转。风骚、风底、风里、风涛、风筝、风帆、风帘、风行者、风斗、风扇、风骨、风尾，哪怕风马流不相及，都让人产生无限联想。风是一个招月与传播者，风不仅以方位季节，还以性别等级分类，有王者之风、虚名之风、音乐之风、雄昏之风、清雅之风、淫秽之风，还有古风、民风、正风、丑风，十里不同风，千里不同手，即便东风与西风、春风和秋风，也各有隐喻与象征意义。北风利于剑，不虚不逼身，代表手上凋零；夜来南风起，小木芙蓉黄，代表湖畔温暖。半生如何已成瓮，斗笠须摘小晚风，道出了我此时的心境。就天人之际，通古今之变者，必须学会望气观风，看风从何起，又向何去去。如果北风进却举载着四方的命运，这时你该闻风而逃，直到风平浪静，谈笑风生，云淡风轻，那是何等超然的人生境界。急先锋和旋风，小旋风滚残风，多少风门企图在风里建立秩序，把中国带入灾祸中。风啊，真是一言难尽，多少风派人物形同柳絮杨花、蜜蜂蝴蝶，只在替花
全部花粉，花才是风的真正居士与驾驭者。大江东区浪淘尽，千古风流人物，一切被风和浪卷走。